用陈冠廷的名义搞的那些事情，我本来都不想讲。但是你陈明文今天，哦，竟然想要趁这个抹黑的热潮，哦，还上来踹我两脚，哦，对不起，陈明文先生。我低潮的东西要拿出来用了。土地疑似违法使用，被陈明文拿来很酸，愿意提供法律咨询。前立委黄国昌开炮反击，批陈明文用儿子的名义拿3000万的土地贷款1亿元。3000万买的地，跑去农会贷款超过1亿，你就搞的啦！完全是子虚乌有，我想这一点应该大家都很清楚。陈明文轻描淡写回应，而他的儿子陈冠廷穿上了出入畜牧场的防护衣，直接在养猪场开直播秀文件，驳斥超贷。我们要把旧型的牧场去做升级，那是新的畜牧场的话，那总价金是1亿1000万元，那我们已经升贷7280万元。洪国昌指控的土地位在嘉义竹崎的畜牧场，他说花费3000万元的养猪场，陈明文用儿子的名义却超贷1亿元。陈冠廷是出面驳斥说，养猪场是花了3300万元购买的，贷款2000万，而新改良的养猪场设备更新要花1亿多元，因此贷了7280万元，驳斥违法。没有什么好去说这个要推到其他人身上，我的名字，那就只好是我负责了。要退休啊，哦，老板都来低调哦，哎。最低调了。黄国昌爆料陈明文用儿子名义超贷，儿子陈冠廷开直播亲自回应驳斥，一切都是合法贷款，也意外让老爸的退休生活提早曝光。三立新闻廖国雄、朱雨荣嘉义报道。